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来持续的掌握刚刚在下午1:01发生在花莲秀林乡的大地震。我们首先从数字层面来看哦，刚刚下午1:01发生地震，而它的震央就在秀林乡花莲县政府西北方10.6公里处哦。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规模6.1，而深度呢是只有18.8公里。18.8公里代表什么呢？代表它是一个极浅层的一个地震，所以它很浅层，就代表说我们在陆地上，大家的感觉会非常的强烈，而这也是今年最强烈的一个地震了。那我们再来看到最大震度在花莲县同门，震度居然达到了7级。那我们带你来看到各地的最大震度，来看到花莲县同门是7级的部分，而在南投合欢山的部分呢也有5级，还宜兰县的奥花5级，台中市梨山也有5级，新北市五分山5级，桃园市三光也有4级。而这次的地震呢是全台有感。好，各位观众，记者目前现在位置是在台北市的长安东路2段77到81号这边，可以看到这一栋大楼底下是屈臣氏，而它现在呢已经全面的靠左倾斜，撞向了81号的这栋大楼。现在警消已经全面的疏散了2栋大楼里面所有的民众。由于另外一栋大楼81号呢，它里面全部都是办公室，因此在地震的当下，有许多的上班族是在里头办公作业的。现在呢，他们要全面的疏散里头所有的民众，并且把人转移到旁边的怡通公园来进行人数的清点。同时，现在警消也全面的封锁了现场，希望是所有的人车呢能够距离这两栋大楼大约是100公尺远左右。我们也看到在上面呢，其实它整个撞击点呢，甚至在另外一栋大楼还有瓷砖剥落的一个情况哦。所以现在整个大楼的状况呢，可以说是岌岌可危。那么根据了解，在上一次921大地震的时候，这一栋倾斜的大楼呢，它当时就已经是被列为危楼，甚至是开过2次的红单，只是没有想到这一次的花莲6.1级大地震在台北有4级的震度的同时呢，它这一次居然出现了倾斜的现象，而且还整栋大楼是直接靠向了旁边的大楼，并且可以说是直接的撞上去了。所以现在可以看到呢，其实所有消防车还有消防队员呢都在这边待命，而目前消防人员现在也进入这2栋大楼里面来逐层的来搜索跟清点，看看还有没有任何的民众是受困在这2栋大楼里面了。现在呢，其实所有的上班族就在刚刚呢已经全面的疏散到了怡通公园。我们来看一下稍早疏散的一个情况。可以看到，在所有的一个民众呢，大概是100人左右，全部都在警消的引导之下呢，是来到了怡通公园来进行人数的清点。那由于稍早的时候呢，其实还有一些不良于行的老人是在整个大楼里面，也有警消呢是慢慢的将人给送了出来。但现在警消还不确定这栋大楼是否会有任何倾倒的危险。由于刚刚就在1:03的时候，这个6.1级的地震经过之后呢，其实还有另外一次余震发生在花莲，大概震度是在4级左右。由于下一波余震随时可能来临，所以警消现在的当务之急呢，就是先疏散整个长安东路2段77到81号所有的人员之后呢，再赶快的来进行整个大楼的一个安全的勘验之后，才能就确保说这栋大楼能不能，让任何的民众来靠近。以上现场最新情况，时间镜头交还棚内主播。好，就在今天下午1:01，在这个花莲的秀林乡发生了瑞士规模6.1的有感地震，而且这一次的这个深度非常的浅，是只有18.8公里，等于是说是非常极浅层的地震，包括了像是在花莲的同门这边的最大震度是可以达到了7级，台北市、新北市达到了4级，在南投还有在花莲市、在宜兰的部分地区是可以来到了4级的。其实气象局的这个地震中心今天也表示了，发生在花莲秀林乡这附近的地震呢，瑞士规模超过5以上的，从1973年以来，包含今天的这个是只有6个地震，所以呢，前5个地震瑞士规模是只有达到5，所以可以说今天下午1:01，在花莲秀林乡发生了这个瑞士规模6.1的有感地震，是在这边是属于这个最大的地震。来听一下地震中心怎么说。震源的深度啊是18.8公里，那最大的震度发生在同门乡啊，哈。同门村啊，应该是同门村，那它的震度有高达7级，这个7级的时间持续了0.33秒，所以，也不是算很长啊，哈。那如果我们也许0.33秒，大家觉得时间不长，但是以地震的观点来看，超过0.3秒就已经算是
这个震度是可以确认的哈。那这个七级的地震在同门，那剩下的包括花莲地区其他地方呢，大部分都五级，还有包括南投，如果要念的话，我们地震报告上面都有哈，我就不一一逐一来念。那整个来说，全台都有感，这是今年发生的第一个规模超过6的地震。好，这一次的这个有感地震呢，就发生在花莲的这个秀林乡的附近。那从1973年以来发生在这里的附近，瑞士规模超过5的是只有6个。那这一次呢，主要还是因为菲律宾海板块碰撞欧亚板块所造成的有感地震。但是呢，这一次的震央由于是靠近在这个纵谷附近，而纵谷呢是属于比较坚硬的这种地质，所以呢它会去储存能量，等到呢累积了一定的能量之后才会去释放，也导致说这一次造成这么大的有感地震。而其实全台呢，将近这个瑞士规模超过6以上的有感地震，一年是只会发生2到3个左右。而这个瑞士规模超过6以上的地震，等于相当是这个半个原子弹释放出来的能量。所以可以想象呢，其实这一次的地震所带来的影响是非常大的。那其实气象局也不排除在未来这一周之内，在花莲的秀林乡会持续发生瑞士规模5以上的有感地震。以上是我们在气象局的地震中心为您掌握到的最新资讯。再把时间还给棚内主播。好，楚英还有各位观众朋友，这一刻大家都吓坏了。我们看到这个是传来的最新画面哦，不止在房子里头灯不断的摇晃，我们看到在马路上面呢，这个地方是在新北的环快道路，新北环快道路这里的灯也摇晃得非常非常的猛烈，这个是刚刚传过来的最新画面。所以有驾驶朋友呢，真的很担心，因为常常我们有地震发生的时候，可能你开车在路上，你不会有太大的感受。那么这次的地震呢，因为它的瑞士规模是来到了6.1哦，光是在台北市啦、新北市，它的规模就来到它的震度，最大震度就来到4级左右。所以包括了在你在家里头，还有你在开车在路面上，你都会有非常明显的感受的。我们现在就看到这个新北环快的路灯摇晃的情况是非常的严重跟明显，驾驶那时候真的是非常的害怕，赶快把车子停在路旁边，也不管路肩了啦，也不管你开在哪里了，赶快停下来，这个是比较重要的。那么刚刚一度传来了很多画面，另外我们一个最新画面要带您看到来自花莲的画面，因为这次的震央呢是在花莲地区，而且这次比较特殊的是它不是在花莲的外海哦，它的震央是在花莲市的附近，也就是在花莲的秀林乡附近，这个地方叫做同门村。这个地方在哪里呢？位在中央山脉没有多远的位置，所以是在几十年来发生这里的地震规模最大的一次，就是在今天了。瑞士震度来到了，这个瑞士规模来到了6.1以上。我们看到来自这个花莲地区，这个地方是在崇德路段附近哦，这里已经出现了有落石坍方的情况，开车的朋友经过这个地方真的要非常小心。如果你今天下午有在收看我们的这个电视啦，你有朋友要经过这个路段，赶快告诉他这个路段如果是安全起见的话，先不要经过比较好，因为在路面上行走你可能会常常有落石打中，那特别这里是山区哦，山区旁边你根本就没得躲的，所以山区旁边的落石情况我们看到像是粉尘啦、落石啦都不断的掉下来，所以让这个开车的驾驶朋友真的一度感到非常的惊慌。那么最新消息也要提供给您了，台八线太鲁阁到大余岭的路段这边是暂时封闭的，这个是有关交通的部分。而另外在台北捷运的部分呢，其实刚刚也是一度停驶的状况，那么停驶的时间要长达1-2个小时了，所以今天你出门的话，开车第一个不要经过在山区附近哦，那么第二个你出门的话千万如果是非必要的话不要搭乘捷运，因为捷运有时候这个事发突然可能也会有一些临时的状况发生的。那么另外再来带您关注到这次地震之后有没有余震发生，有，我们为您整理了1:01的时候是主震，发生在这个花莲的市区附近，6.1瑞士规模的强震。那么这次地震发生之后，到目前为止比较大的一个有感地震哦，分别出现在1:17，1:17的时候，这个余震是4.1的规模，而另外是第二次比较大的余震发生在1:32，余震的规模是来到了3.1左右。那么另外第三起的这个余震的时间点是来到了刚刚的1:46，瑞士规模来到了3.4。所以重整一下资料，今天发生几乎都是浅层地震，主震是在1:01发生的。那么随后的三起比较大的余震呢，它也是瑞士规模大概在3跟4左右哦。所以气象局不断的提醒大家，
这几天未来这一个礼拜哦，不排除今天的瑞士规模，你看到余震大概是3到4左右哦，不排除可能会有5以上的瑞士规模的地震会再度发生的。那么很多人是想说，哎，这次地震会不会是之前哦花莲大地震的余震？并不是，今天的地震是完全它就是一个主震，主要的地震就来自菲律宾板块跟这个欧亚板块的碰撞。所导致的破碎地震带的这个挪动所产生的一个地震，但是比较值得关注的是震央的地方，它不是在外海，它是在纵谷的附近，在中央山脉以东的地方发生了地震，所以这次的地震，地震学家都在密切的关注当中的，这个都是一些刚刚的最新消息。